妹生病了，知不知道？所以一定要打针。我轻一点，不把你弄痛，好不好？哎呀，你看你的鼻子，不高兴了是不是？一下就好啊，你又不是第一次。看，闻好了没有啊？嗯？怎么啦？外面有一只小狗狗，妈妈去了那个朋友家里面有一只小狗狗，就跟那个小狗玩了一下呗。